各位观众老爷，今天我们要聊一个足以让海峡上空变天的重磅话题。如果说现代空战是一场高端玩家的氪金比赛，那么台湾2019年批准的那笔史诗级大单终于要到货了。没错，就是凤翔项目的 F-16V。就在前几天，美国南卡罗来纳州的格林威尔生产线上，一架涂装冷峻、引擎轰鸣的战机腾空而起。这可不是什么普通的二手货，而是全世界第一架专门为台湾量身定制、全新打造的 F-16V Block 70。这架飞机的起飞，不仅意味着台湾空军即将迎来毒蛇时代的完全体，更意味着某种微妙的空中平衡正在被暴力重组。你们可能觉得，不就是 F-16吗？这款飞机不是飞了半个世纪了吗？兄弟，如果你这么想，那可就大错特错了。这架带有 V 字后缀的家伙，虽然长得像你邻居家的老旧捷达，但引擎盖下面装的可是法拉利的心脏和外星人的大脑。它的到来直接把台湾的空中战力从维持现状强行拉升到了顶级玩家的水平。这种提升不是一点半点，而是那种让对手感到后背发凉的代插式飞跃。说到这里，我忍不住想先问大家一个藏在心里的疑问：作为专门为台湾设计的新机型，有多少人觉得它是史诗级加强？也有多少人觉得它是花拳绣腿？先别急着下结论，咱们先来看看这次在美验收飞行的盛况。据综合报道，3月底，台防务部门派出了重量级人物徐思俭副首长亲临现场，驻美代表于大雷也是全程陪同。在一众大佬的注视下，这架 F-16V 在南卡州的蓝天上展示了它的矫健身姿。罗马公司的员工们甚至开启了2班倒模式，没日没夜的在生产线上赶工，就是为了确保今年能顺利交货。这种待遇在美军购的历史上可不多见，简直就是洛马公司为台湾准备的一场技术定制秀。为什么要强调专门设计？因为这批战机从系统集成到软件架构，全都是按照台湾狭窄且复杂的空域量身打造的。它要解决的不是简单的飞行问题，而是要在极端的电磁环境下，如何比别人看得远、锁得准、打得快。那么问题来了，这款被吹上天的 F-16V 到底凭什么敢自称是4代半战机的天花板？首先，它换了一双火眼金睛 AN/APG-83 有源相控阵雷达，这玩意儿可不是闹着玩的。它的技术直接源自于美军最顶尖的 F-22 和 F-35 战机。什么概念呢？以前的机械扫描雷达就像是在黑屋子里打着手电筒乱晃，现在的 AESA 雷达则像是直接在黑屋子里装了几千个红外感应探头，目标只要动一下，瞬间就会被锁定。按照此前美国试飞员狂犬布莱克上校的说法，这款雷达的搜索范围大到离谱，几乎是 AN/APG-68 雷达的2倍，速度快到残暴，实现了9秒钟内探测19个空中目标的能力。甚至他在座舱里可以一边盯着地面的坦克移动，一边锁定几百公里外的战机，互不干扰。这种一心多用的本事，在现代空战中就是降维打击。更绝的是 F-16V 还换了一颗最强大脑，新的通用数据链让它能跟 F-35、预警机甚至海上军舰玩群聊。这就好比大家都在玩吃鸡，别人还在靠喊，你已经开了全图挂，队友看到的视野你秒懂，再配上那个超大尺寸的高分辨率液晶显示器，飞行员的操作感丝滑无比。如果你是飞行员，你说是看着满屏的战术图像爽，还是盯着以前那2个黑白小电视爽？此外，为了让 F-16V 的獠牙更锋利，它还配上了 ARM9X Block 2响尾蛇导弹。这种导弹最不讲理的地方在于，它支持大离轴角攻击。什么意思？就是你不用正对着敌机，你只要用头盔瞄准距看一眼侧面的对手，导弹就能拐着弯飞过去咬人。这在近距离格斗中简直就是开了自瞄挂。说到这里，肯定有朋友要问了，那它跟咱歼10C 或者歼16比，到底谁更强？咱们客观的分析一下， F-16V 的雷达和电子战套件确实达到了世界顶级水平，在某些单项指标上甚至能和5代机掰掰腕子。如果是和歼10C 单挑，双方基本处于同一个维度，谁输谁赢取决于飞行员的素质和战术运用。但在台海这种特殊的战场环境下， F-16V 的意义在于它能作为体系中的一个超级节点，它能极大的弥补台湾在隐身机方面的缺失，利用其出色的探测能力提前预警并做出反应。在洛马公司的宣传语中， F-16V 被描述为除了不隐身，其他都向5代机看齐。虽然有点夸张，但是确实反映了 F-16V 的一个尴尬但又强大的定位，它是4代机的终极进化形态。然而，通往强大的道路从来都不是铺满鲜花的。
这批飞机的身世，那真是可以用一波三折来形容，简直是一部虐心剧。大家还记得2019年那场轰动一时的2472亿元新台币大单吗？当时全台湾都在欢呼，觉得2023年就能开上新机，2026年就能把66架全部领回家。结果呢，现实很快就被疯狂打脸。先是2023年，美方说软件系统太复杂，得慢慢调。接着2024年又是全球供应链崩溃，零部件产不出来，洛马公司也只能摊手表示无奈。为了催货，台湾那边相关部门的嘴皮子都快磨破了，预算也是一年接着一年的往后挪。这种焦虑感就像是你在网上买了个昂贵的限量版手办，结果卖家告诉你工厂停电、快递丢件、材料涨价，这种心情相信大家在评论区都能找到共鸣。而最致命的打击出现在2025年，那时候一个困扰全球军工产业的终极瓶颈突然爆发了，那就是原材料。这里我也抛出今天最核心的一个思考题，那就是当现代高端军工制造的一个关键瓶颈原材料如果被彻底拿捏，那这些高科技武器会不会变成一堆中看不中用的废铁？大家可能不知道， F16 上的那些黑科技其实都离不开一种被称为工业味精的东西——稀土。不管是雷达里的高性能磁铁，还是发动机里的特种合金，少了稀土，性能起码掉一半。2025年，中国有关部门优化了相关物项的管理措施，明确军事用途的出口审批变得极为严格。这一下直接点中了美国军工产业的命门，洛马公司的生产线瞬间感受到了什么叫无米之炊。雷达供应商说拿不到特种磁体，电子战套件的厂家说特种合金断供，整机的组装进度就像是被按了慢放键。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本来该在2023年交付的飞机拖到了现在才完成第一架的验收。在这种背景下，我不禁又要问一句， F16V 真的能按期交付吗？仅我个人观点，看现在的进度，虽然首架机飞起来了，但剩下的65架要全部到位依然困难重重。原材料的短缺是硬伤，不是靠加2个班就能解决的。如果供应链的问题不彻底解决，这笔2472亿新台币的豪购，最后很可能会变成一场旷日持久的拉锯战。当然，这并不妨碍 F16V 成为台湾军力序列中的定海神针，因为即便交付慢一点，一旦这些飞机形成战斗力，对空中防御能力的提升是实打实的。它是专为对抗现代先进战机而设计的，加上老旧的 F16AB 正在一天天老去，机体寿命就像沙漏里的沙子在不断流逝，频繁的紧急起飞和高强度的巡逻让这些老马已经疲惫不堪。F16V 的到来就像是给一个极度缺血的病人进行紧急输血，所以即便交货期一拖再拖，台湾方面依然对它寄予厚望。但是大家也要清醒的看到，现代战争拼的已经不单单是某一架飞机的性能，拼的是背后的工业体系、原材料供应链以及整个防空网的整合能力。F16V 虽然强，但它能以一敌百吗？在隐身机时代，这种非隐身的最强4代半到底还有多少生存空间？这些问题不仅我们在思考，台湾的将领们估计也在夜里辗转反侧。这篇文稿说到这儿，大家心里想必应该都有个底了。F16V 是一个优秀的偏科生，他在探测和攻击上做到了极致，但在原材料短缺和5代机压制的双重夹击下，他的前途依然充满了迷雾。这不仅是一场技术的较量，更是一场关于资源、关于耐心、关于生存智慧的马拉松。好了，今天的硬核军事解析就到这里。你们觉得 F16V 的到来是会让海峡更加平静，还是会让局势更加复杂？这架专为台湾生产的毒蛇，最后会不会因为原材料问题而成为早产儿？欢迎大家在评论区激烈辩论，你们的每一个观点都是我们下一期节目的灵感来源。别忘了点赞关注，这里是你的私人军事参谋部，咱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